Max 和光探也教会了大家都是特别的一天，所以我们会用大家给我们的热情和加油继续努力表演的。都来到我们一起演唱了我们的新歌 Excuses， 比前两首歌呢相对来说温柔一点的歌，你们觉得怎么样呢？团体这首歌的时候发生了很多很多有趣的事情，你说像。 熬夜练舞蹈，或者是就是挑最多错的人，然后来罚站，或者是体罚做俯卧撑。对，当时星辰做了将近有200个，超级努力。这吃饭吗？来吃了一个，吃了一个200个，做的好吃。哦，不行不行，年纪大了，年纪大了。 关键本来是最瘦的，结果我俩是最显赫的，然后每次吃的最多。其实啊，这首歌的感受，准备了与大家一起享受的轻快明亮的舞台，然后我还听到有人跟着我一起唱，一边挥手一边享受的样子，让我更愉快的可以表演了这次 Once More。其实我们说的都不知道说什么，其实我跟。 队友们的心情也很激动，然后感受到大家的热情。然后希望呢，也可以让你们看到我的成长，然后在这里感谢你们来看我们的演唱会，然后感谢身边的所有哥哥姐姐、工作人员们。给我们讲一下吧。然后我会在哎，我们一起喊一个。